一个是不惑之年的辛劳女子，一个是从天而降的热心男人，曾是最熟悉的恋人却又变得如此陌生。是跟钻天井的高手，你跟石刻姑娘硬上围上那么多手续，是什么让他们从恋人变成了仇人？今日说法为您播出最熟悉的陌生人。好，这里是今日说法，欢迎走进我们今天的节目。今天我们请到演播室的嘉宾是中国人民大学的龙逸飞教授。龙教授，在现实生活当中，一说到感情问题，所有的人都希望能够找一个踏踏实实的另一半。这个踏踏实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前提条件，就是这份感情是建立在真实的基础之上。如果说一份感情缺少了这样一个前提条件，那么最后幸福的愿望往往无法如愿以偿。我们来看一下记者发回的调查。活得太累了，真的，我每天想这是我就伤心不已。今年四月，在四川省绵阳市，记者见到这个叫中华的女子的时候，她一开口泪就下来了。中华今年46岁，她说这40年她活得太难了。我和原来老公，我们是青梅竹马，那么我们一块儿嘛。上初中啊，上高中啊。80年代的时候，中华在一个学校当老师，她丈夫是她的同事，也是个老师。相夫教子的日子曾经让中华感到挺满足，但是这段感情维系的时间并不长。她原来是专科嘛，又考了本科，又考研嘛，又考图嘛。中华说，丈夫外出深造了，两个人的感情却变得越来越浅，最终这桩婚姻在2003年解体。像我的孩子都是在我的手上，全是背到我身上长大的。比如我上课，然后人背到身上，我的两个孩子都是这样的。孩子小，日子艰难，在这个时候，中华第一次表现出来了不同常人的生意头脑。好，那杀鱼的，我说我来帮你杀鱼吧。他说你呀、啊，我说啊，他说你能呢、啊？我说你能不能记报酬嘛？我说我不要工程，你就给我再算上两条，几条鱼吧，我要给孩子改善这个生活嘛。中华说，那段时间他还在市场上卖过菜，还在绵阳市里开过火锅店。离婚后，两个孩子都跟着他生活，一直到女儿考上大学的时候，中华觉得他终于可以喘口气儿了。孩子长大了，日子也好过了，火锅店也有些规模了，中华的手里也已经攒下了一些钱。一个偶然机会嘛，朋友说这个地方还可以，有个项目，可不可以来租一租？朋友说的这个项目指的是拉着中华一起在绵阳市高新区一块地上盖房子。这个朋友是一位姓于的大姐，当时于大姐把有关的法律手续都办了下来，中华觉得自己又可以施展身手了。就这样，中华和于大姐就成了合伙人，他们热火朝天的就干了起来。那为什么要选择这个地方呢？因为他第一，你看他周围全部都是这些商住楼嘛，然后这边呢，这一面呢，他又是平面的主干道。房子在一砖一瓦的盖起来，中华呢又意外的收获了新的感情。这次走进他生活的这个人叫刘道先，这个人一来到中华身边就给他帮了不少的忙。他特勤快勤奋啊，因为一早的时候就帮你跑这样跑那样，给人的感觉就是他还是比较善于吃苦的那种嘛。这个也正是我需要的嘛。非常好的第一印象是他们以后感情发展的基础。渐渐的，中华对刘道先的信任毫无保留了。就是我这个房子啊，主体竣工了嘛，恰恰在这个时候呢，就是他也跟我讲嘛，他说那咱们结婚吧，我也想确实想有一个感情归宿了嘛。去年4月份，中华和刘道先甜甜蜜蜜的先去拍了结婚用的照片，但是不巧还没来得及去登记，中华就病倒了。因为我有一个老病，就是那种溃疡性结肠炎，病发了，然后就是他就不停的没办法走路，你需要去住院治疗。这院一住就住了一个多月，工程上的事儿当然就得有刘道先去跑了。中华心里觉得非常温暖，有了刘道先，病床前嘘寒问暖，工地上跑前跑后，
中华好像在生活上有了依靠。所有的竣工报告全部做出来了，就管想就说只等办产权这个程序了。我就想嘛，这样反正我就要跟他结婚了嘛，就要成为一家人了嘛，哥啊，我就放心的把我的所有的这个办产权的一套原始材料给他嘛。我说你去办吧。中华说这个决定得足足让他后悔一辈子，因为在这之后所发生的事情，他说是他做梦也不敢想象的。有一天我就问朋友哥，我说你帮我查一下那个房产办下了没有，他帮我查，当时我查出来，他说办下来了，好，然后是谁谁谁的名字，我当时不信，我说你再帮我查一遍，他说然后又帮我查，查出来又是他，哦，马上从床上起了，起来过后，当时我就打他电话，他不接我电话。当初盖那个房子是中华和于大姐作为共有人一起干的，按道理来说，房产证上应该是于大姐和中华的名字。但是到了房管局看到了房产证，房产证上却是于大姐和刘道仙的名字，自己的名字却不知道哪儿去了。刘道仙的名字怎么会上得去呢？刘道仙他持于代芬委托他来办理的委托书，而且这个委托书是经过公证处公证了的。哦，就是这份东西啊。就是这份委托书，公证处公证了的。房管局的人提供了可以把刘道仙的名字写上去的理由，这就是一份经过公证的委托书。委托书上的内容是于大姐委托刘道仙来办理房屋产权的手续，而刘道仙所有的签字于大姐都是认可的。就是说刘道仙不管在咱们这儿签了什么字，这个于大芬都认可，都是认可的，都是必须认可的。哎，所以说有了这份公证文书过后，那么他就把他作为产权人，那么的作为共有人，那么房管部门就必须要予认可。刘道仙就这样把他的名字写在了房产证上，而中华的名字也就因此不知去向了。我就找于大芬嘛，他说没有啊，我不知道啊，没这么回事儿。是在你们这儿公证吗？这没有，这没有。你看一下我们的，这是我们当时的那办证的这个公证的卷宗。建中，你看啊，他的授权委托书公证号是1056。嗯，啊，这份他的公证号就是1056。对，1056呢？和这个内容，这个内容不一样。刘道仙所提供的公证书的序号是1056，而在公证处同样编号的文件却是另一份文件。1056号公证书其实是此前中华所做过的一份其他的公证。封面是我们的，然后中间这一张他就伪造了，以后把中间这张交到那一张那样伪造的。在房管局，刘道仙就是用这样一份伪造的公证书办了手续。那么就说每一个人的办产权证有10多个资料，你如果要去做一核实，你每一个人的房屋产权证就要向10多个部门去核实他的真伪，这个就没办法，就办不过来哈。再加上看到去过后，他提供了一份这个养殖关系的证明，那么就认为他这些就更加真实。房管局的人说，他们当时没有怀疑刘道仙，是因为刘道仙当时还提供了一份证明，证明他本人就是于大姐的养子。这份证明盖着公安局的公章。有没有委托刘道仙去办过这个房屋的产权手续？没有没有，他有他啥事？我们原来人都能到。他是重庆无锡县田山派出所的那个证明啊，然后我们到那里去，那里呢当时那里的民警把哪一天就是办那个证儿，哪一天的工作人员全部叫出来，都说没这个事儿。公安机关查实，这份养子证明上的公章是伪造的，经过公证的委托书是伪造的，养子协议是伪造的。中华说，他开始觉得人心的险恶了。当时我就拿这些东西去找他理论嘛，他就把那个结婚证给我，他说看我们就结婚证反正也是办好了的，反正我们就成一家人了，反正产权证在谁的名下都不重要嘛。中华的心里觉得有点不对劲，刘道仙拿出来的这个结婚证上面就堂堂皇皇的贴着他跟中华的照片，中华并没有跟他登过记，那么怎么会有结婚证呢？我的房产所有的作假，我想这个东西我心里面就多了个心眼，当时就到这个民政部门去查。
一查之下，结婚证果然也是伪造的。当时所以说我才彻底的死心。中华说到这个时候，他已经完全看清楚事情的真相了。他绝没有想到40岁的人生中第二次全心全意的投入感情会是这样的一个结果。事情发展到这儿，我们已经看到了很多假的东西了，假的结婚证，假的盖着假的这个派出所公章的这么一个有关于于大姐和刘道先是养子和这个养母之间的关系的这么一份证明，假的公证书，这么多假的东西，如果确实是出自刘道先之手，很多人就会问了，这个性质好像你弄那么多假东西不就是为了要这套房子吗？那你好像有点像骗了。在法律上，如果这些情节都被证据固定下来了，能证明这里面出现了一系列造假行为，那么我想中华可以向司法机关提请对于这样的一些行为运用刑事诉讼手段来揭开事实的真相。我国刑法规定，伪造、变造、买卖或者盗窃、抢夺、毁灭国家机关的公文、证件、印章的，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管制或者剥夺政治权利；情节严重的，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那么接下来又会发生什么？我们接着看记者发回的后续调查。去年6月，中华到公安部门报了案。据当地的公安部门介绍，接到中华的报案后，他们也正在对于案件相关的证据的真实性进行核查。如果涉及刑事犯罪，公安部门也会不遗余力。在公安部门调查的同时，中华也再次来到了房管局，要求撤销房管局已经发出的写着刘道先名字的房产证，重新依法办理。也是在房管局，他跟刘道先曾经有过这样的遭遇。是个专骗局的高层，你跟私客过来，你找伪造那么多手续，被套路的其他男人耍下粉丝。中华要求撤销房产证，重新办理。当时房管局完全同意中华的这个要求，并且承诺在7个工作日之内办好所有的手续。而富有戏剧性的事情再一次发生了。就到最后一天，这个期限到了，马上就可以办了我名下了。我也不知道这个风声怎么刘道先知道了。刘道先呢知道过后呢，他马上就在这个绵阳市高新区法院，他6月16号就起诉了我，6月17号呢就把我的这个财产冻结了。在公安部门还在对案件调查的过程中，中华却突然接到了法院的传票。他说站在河边，他死的心都有，因为在法院他了解到刘道先告他凭的是一份协议，这份协议显示刘道先就是盖房子的合伙人之一，所以刘道先要求按照协议分配利益所得。中华说这份协议还是假的。不光中华说协议是假的，在上面有签字的雨大姐也说这份协议是假的。知道是他们都是找我的笔记，我写的不同，他们找我的笔记这个写的我的字。对于中华和雨大姐的明确否认，刘道先是这样说的：直接现金，直接全场，然后转进过后，马上就来告我，诬告我，就是那么情况。面对镜头，刘道先说他手上的所有的假的东西都是中华给他的，而且他说他没有跟于大姐有过任何交往。您跟于大峰打过交道吗？认识吗？不认识。完全不认识吗？以前是完全不认识，根本就不认识。一次面都没见过？以前一次面都没见过。电话呢？都没有。刘道先十分肯定地说他从没有见过于大姐，但是于大姐却对刘道先找上门来的场面记忆犹新。等于是公安局来调查，我们才晓得的。调查完了以后，哎，他来过找您哈。哎，好像那天就是买点啥东西嘛，水果嘛，糖的啥子。老刘没直接跟我说把我认干嘛，他都认老头子认干的，他都是开始都给老头子在说。我说认啥子干嘛？你以前认干嘛？哪儿我们这么多啊，认他干嘛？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房管局根据相关的法律规定确实也承认了这个在发放证件的过程当中依据的是一些虚假的文件，并且同意撤销原来发放的这个产权证。但是就在这个时候，刘道先把
中华给告上了法庭，依据的是我手里这样一份合作协议啊，就是说当时这房子是三个人盖的，而且盖完之后你所得的收益刘道先要分40%，但是现在合作协议经过司法鉴定，认定了其中甲方，也就是于大姐这个签字是假的、伪造的，后面两个名字乙方中华和丙方刘道先目前还正在认证当中。那如果说一个三方协议其中有一个名字是假的，这意味着什么？这份协议啊并没有代表于大姐她的真实意思。嗯，那么当然这份协议首先我们从合同法的角度来说，嗯，就是根本呢不成立的协议，那它就没有任何的法律效力。但是有人可能会有这样的疑问，三方协议嘛，如果说后面这两个签名认定了是真的，那是否意味着涉及到后面这两个人之间的协议还是有效的？也不可以。为什么？因为呢这份协议是载明的是三个主体，对，那么其中有一个主体被载明本身呢根本不承认自己参与到这样一个所谓合作关系里来，哦，那么意味他本身就不是这份协议的参与者。哦，当然这份协议本身就不能够用来支持啊刘道先的主张。事实上这份三方协议不仅涉及民事关系，同样也可能涉及刑事责任。我国刑法规定，以虚构的单位或者冒用他人名义签订合同的，以非法占有为目的，在签订履行合同过程中骗取对方当事人财物达到一定数额的，即构成合同诈骗罪，最高可处无期徒刑。目前这个案件还在法院审理过程当中，对于最后的结果我们也会加以关注，但是我们相信啊，纸是包不住火的，打官司就是打证据，如果证据漏洞百出，这个官司的结果也可想而知。那么我们也会和大家一起等待着这个事件水落石出的时候。感谢您关注本期今日说法，感谢您的不时参与我们的节目，谢谢。明天同一时间今日说法再见。